好，各位朋友，第十届汉语桥世界大学生中文比赛，我们先颁发四项优胜奖。首先，我们邀请今天的主宾傅海燕部长再次的回到我们的颁奖台上，掌声欢迎傅部长。首先颁发的是优胜奖，排名不分先后。张国川同学送唱《满江红》，来自南洋理工学院。优胜奖第二位是苏琪金同学，表演的项目是舞蹈《红灯笼》。第三位优胜奖林嘉和，表演的项目是武术杨五郎八卦棍，他来自南洋理工大学。第四位来自新加坡理工学院的陈婷同学，表演的项目是中阮。颁发的是三等奖第一位同学，他就是来自南洋理工大学的黄诗嫣同学，表演的项目是古筝《雪山春晓》，恭喜你。三等奖的第二位是来自南洋理工大学的谢慧佳同学，表演的项目是书法，恭喜你。三等奖的两位优胜者各可获得400元的现金，还有奖杯一座。好的，恭喜你。好，现在我们请还有四位还没得奖的朋友先列队出来好吗？哪四位呢？啊哈，好，各位朋友，第一位得主是来自南洋理工大学的张毅刚同学，表演的项目是扬琴将军令，恭喜你。二等奖的第二位得主呢是刘瑞祥同学，新加坡理工学院独自第一次独奏。好，不用说了，这两位就是我们的第一等奖的两位得主，陈毅宏同学，南洋理工大学扯铃，还有国立教育学院吴佩蓉同学，单口相声你说啥？恭喜恭喜！二等奖得主呢，各可获得价值3000元的中国文化进如，加上600元现金跟奖杯。一等奖的两位同学呢，各可以获得价值3000元的中国文化进如，加上1000元的现金及奖杯。他们两位也会代表新加坡赛区到中国去比赛。那我们请主宾还有这个参赛的同学呢，继续的留在台上，因为呢，我们要邀请。